来看到 Delta 病毒入侵屏东，今天屏东县潘孟安有最新说法，带你来看。冈山的人到访，那不管是活动或是接触这个部分，只要有人跟人这部分的一个互动，我们就列入调查的对象。在一级单位，我们总共调查了，调查出来有回报68个人。这68个人目前的采检结果，目前都是呈现阴性状态。那当然还有47个人还 PCR 还有待进一步的证实。那第二级单位这一部分呢，我们有4个人哈，是比较特别的情形哈，大概跟丰港或者是善于村都有。好，今天的本土案例有88例，还有9例的死亡个案。关于 Delta 病毒入侵屏东的最新消息，我们会持续带您掌握。我们先休息一下，马上回来。